大家好，学习语言必须先从最基本的听和读开始，让我们一起来练习吧。大小多少礼一笑，一个大，一个小，一只老虎，一只猫，一边多，一边少，一群大雁，一只鸟，数一数，瞧一瞧，大小多少记得牢。大，大，小，小，老虎，老虎，猫，猫，多，多，少，少，大雁，大雁，鸟，鸟。一的变调，一字本调是一声，单念或在词末念一。一二三，11，第一，万一，统一。一字什么时候读四声一？一在一声前读一，一只，一生，一边，一天，一般。一字在二声前读一，一时，一回，一群，一年，一轮。一在三声前读一，一起，一点，一秒，一捆，一朵。一字什么时候读二声一？一在四声前读一，一个，一句，一块，一次，一寸。一字什么时候读轻声一？一在词语中间读一，数一数，瞧一瞧，想一想，跳一跳。总结为一在一二三声音节前读四声一，一在四声音节前读二声一，一在词语中间读轻声一。让我们再来读一读。大小多少礼一笑，一个大，一个小，一只老虎，一只猫，一边多，一边少，一群大雁，一只鸟，数一数，瞧一瞧，大小多少记得牢。